阿根廷剑回春，有机会认不认？最近很多朋友对移民阿根廷很感兴趣，听说这边有很多机会，做点小生意都能轻松赚钱啊。阿根廷比索对美元高达1000比1，这是随随便便带点美金过去就成为百万富翁了。Hola， 大家好，我是 J， 我是 KK。阿根廷新总统 Javier Milei 上任后就进行大刀阔斧的改革，短短1年时间内就交出让人刮目相看的成绩单，看起来阿根廷前途无量呀！伟大复兴不容易，支付代价别迟疑。现在是普通人移民阿根廷好时机吗？今天就来深入研究一下移民阿根廷这些事情。最近几年呢，阿根廷的通膨简直像火箭一样，升空之后一去不返明显这不是 SpaceX 最新版本的火箭，因为人家的火箭已经做到能升能降咯。如果阿根廷的通膨率都能升能降的话，那该多好啊！近年一直以来每个月25%的幅度上升，每年的通膨率就高达200%啦。这样的生活真是让人难以置信。这不就是遥遥领先的表现吗？简直非新国际无人不晓啦。而在新总统米雷就任后，在阿根廷实行一场大胆的实验，被称之为休克疗法。这位总统的行事作风跟前任完全不同，甚至看起来都不像是总统的样子哦。那你觉得总统应该有什么样子呢？要文质彬彬、口若悬河，还是绅士那样呢？也没特定啦，大家选择怎样就是怎样呗。不过有一点可以确定的是， Javier Milei 会是非常有争议的人物。既然是那么争议，我们能聊吗？就是争议才要聊聊嘛，这样才吸引流量啊。看来你开始摸到流量密码了，哈哈。还是言归正传吧。阿根廷在休克过后，现在醒过来了吗？会是移民阿根廷的好时机吗？我想这不是一个简单的 yes or no 的问题。对于移民人士来说，要考虑的因素有很多，移民政策、经济状况、生活方式、发展前景等等等等，这些都是很重要的考虑因素。在后面会详细聊聊阿根廷的这个选择会有什么深远影响哦。各种因素都很重要，我们也是反复思前想后才做出移民的决定，还要考虑每个人的移民目标。说的更大点的就是人生规划，这可能是更为重要的因素哦。不过目前阿根廷正处于百年未有之大变局，看上去真的是机会满满啊。不如现在就聊一点点最接地气的事情吧。哦，你是指哪方面呢？当然是关于钱的事情啊。谈钱实在太庸俗了，或许我们谈谈移民经济学吧。哇，这个名字瞬间感觉高级多啦。今年阿根廷总统米雷上任后，就致力于削减政府开支，直接把政府部门数量砍半。目前达到收支平衡，甚至还有少许盈余的状态哦，盈余大约为 GDP 的 0.3%， 这使得阿根廷的经济状况有了很大的改变。真是黑五促销都没有那么大的折扣幅度啊！同时还实行各种政策控制通货膨胀。阿根廷的通膨率从每月 25.5% 下降至 3.5% 啦。这听起来是件好事。之前每年都几乎200%的通膨率，看得让人心惊肉跳。我真的想象不到那会是怎样的一种生活啊！简单来说，每件商品都会变成海鲜价，可能上午跟下午的价钱都会有所不同了。原来价钱也可以朝令夕改，那么去旅游住旅馆，很可能就是现在看到一个价钱，等1个礼拜后入住又是另一个价钱哦。不过现在情况有所改善了，尤其是信贷风险。从2500点减少至1000点，因为过往阿根廷经常有借钱不还的记录啊，导致这个国家要发外债时利息就很高了。意思就是说，阿根廷这位老赖最近的信用有所好转哦，看起来有钱可以还啊。没钱还也不要紧嘛，那就还牛排吧。牛排有好好保鲜的话，贬值速度可能会比阿根廷比索还要慢一点哦，哈哈。阿根廷的货币汇率原本是有一个官方价，
一个黑市价，在之前差距高达60%，而现在大约只有20%。按照这样来说，目前的汇率算是比之前稳定了，这对于进出口贸易、旅游业算是利好因素了。怪不得最近那么多游客前往阿根廷旅游，就是因为性价比超高啊。虽然这些经济改革好像有一些成效，但其实每一个政策的背后都必然有它的代价。喝酒不开车，代驾帮移车，不是那种代价啦，是要付出代价的代价，那就是今年阿根廷的 GDP 估计会收缩 3.5%。还有研究指出，阿根廷的贫穷人口比例从去年的 41.7% 增加到 52.9% 哦，是20年来最差的情况了。这样的状况很容易导致人民不满意，然后上街抗议吧。看来移民阿根廷还是有不少风险啊。还有失业率也相当高，目前统计是 7.6%。这对于移民人士来说，就是在阿根廷找工作应该会很难啊，可能创业做生意会好一点吧。做生意嘛，就不能不谈税收了。阿根廷素有税收地狱之称，企业税高达 35%， 增值税为 21%， 还有各种能源、通讯特别税为 27%， 这些都是做生意需要计算的成本啊。有高额税收，但又成功减少政府开支，那么剩下来的钱去哪里了？估计是要还钱吧。是啊，目前阿根廷仍然欠 IMF 440亿美元，粗略计算利息都是一大笔钱啊。而且阿根廷过去有多次债务违约记录，甚至都破产过好几次了。这里是个高风险的国家。国家破产会怎样呢？我的银行存款会变少吗？会变少也不会变少吧？能解释一下吗？破产会导致汇率变动，货币贬值后存款价值就会变少吧？但银行账户上按照比所计算的数字是不会有变化的，这样看来就是没变少了。那么现在移民过去就是缴税给阿根廷帮忙还债咯。师傅你怎么看待吧？如果是真心喜欢阿根廷的生活方式，那又有何不可呢？那么移民阿根廷生活方式是怎么样呢？每月开支大概是多少呢？根据浪表数据每月生活成本的统计，一个4人家庭大约2300美元，单身人士大约为655美元。听说阿根廷素有南美欧洲的称号，一直保持传统欧洲的生活方式，这样看来也不算贵。还有租金低廉也是很吸引人啊。即使在首都这种大城市，300-400美元左右的预算也能找到不错的小公寓，能让移民人士很轻松就找到家的感觉哦。西班牙跟意大利的生活传统在这里很流行，这种欧洲气息的氛围散布在很多城市，很容易让人产生时空错觉，还以为到了欧洲呢。漫步在由鹅卵石铺成的街道，找家咖啡馆坐下，慢慢品尝一杯意式咖啡，想想都觉得很开心啊。所以说嘛，如果是有稳定收入的人群，例如退休人士、远距工作者，甚至是当房东收租了，这样子会让人感觉很幸福啊。怪不得很多外国人选择阿根廷退休养老，除了物价低廉之外，气候也不错，基础设施也很好，总之很欧洲啦。目前已经有超过6万名美国人居住在阿根廷，主要居住在布宜诺斯艾利斯。听说吃晚餐都要等到晚上8点半才开始啊！这不就跟西班牙差不多嘛？真的是欧洲时间啊！还有很多庆典活动都充满艺术气息，文青最爱了。但也不是人人都有稳定月收入这样的条件吧？之前听说阿根廷失业率很高，找工作不容易，普通人移民阿根廷之后，发展前路在何方呢？哇，这个问题相当硬核了。之前就聊过相关经济数据，目前阿根廷的状况并非是传闻中说的那么好。为了治疗恶性通膨，实行休克疗法，导致经济规模收缩，还欠下医生外债，这些老问题一直在过去几10年不断循环上演。那现在真的有转机吗？
或许我们能从政策与文化方面来聊聊这个话题吧。以下探讨的资料主要来源于媒体报道以及我们粗浅的观察，欢迎各位留言多多指教哦。大家一起聊会有更多启发呀。目前阿根廷就是通过政策上的改变，试图去降低通货膨胀。直接把政府部门砍掉一半是非常大胆的做法，让人们看到原来控制通膨是可以通过控制政府开支来实现。这位竞选时拿着电锯高喊要大刀阔斧改革阿根廷的总统，看到问题所在啦。原来政府无节制的开支是通膨问题的幕后凶手，至少阿根廷人是这么认为。阿根廷曾经是世界强国，在100年前，人们都说要富得像一个阿根廷人。然而在今天，它却成为世界上衰落的最快的国家之一。就死就别提了，现在都成了第3世界啦。那这样的生活你能想象吗？从有钱变没钱应该不难想象啦。那么移民阿根廷是否有发展前景，就应该跟目前的政策息息相关哦。是这样，但也不完全是这样。那就是说还有其他因素影响哦。其实 Javier Milei 的冒起，也许是反映了阿根廷在社会文化上的改变。怎么说呢？表现在哪个方面呢？近年的社交媒体、短影音平台有多大威力，就不用多说了吧。这些会导致人们在想法上出现一种转变。我想正是这些转变Milei 才能够当选吧。是啊，比内在初期获得公众支持，就是依靠 Twitter、YouTube， 还有他在竞选期间挥舞电锯，甚至说要炸掉中央银行等等，这些超级进取的举动都很触动神经，都会影响人民在想法上的改变吧。也许他试图告诉大家阿根廷的另外一种可能性，很好的说明了什么叫时势造英雄啊。但如果人民在想法上没有改变的话，也不会在社交媒体上讨论，感觉这是一种相互关系吧。不论是这个总统还是政策环境，又或者是不同政党的提案，都会与社会文化有关，都是在这些氛围之下形成的互动结果。估计这帮精英们早就深谙此道了，所以他们对于媒体、舆论、教育都是非常重视，因为他们知道一旦在社交媒体的阵地上失去优势，社会的转变就必然会出现吧。在自由开放的社会是如此，在一些超级伟大的国家更加是如此啊，哈哈。也有些区别啦，阿根廷的网络是可以有很多不同看法，有不同的声音，而那些从一个胜利迈向另外一个胜利的地方，可能就只有一种声音了。难道这个声音就是没有？所以经济政策上的改变是不如人们在想法上、在文化上的改变那样影响深远啊。今天即便没有Milei，明天也可能有另外一个类似的人出现，提出类似的政策吧。毕竟要想到才可以做到，如果当地人都觉得通膨200%是没有问题，那整个社会是不会有什么改变的。对啊，通膨200%的大环境，移民过去也很难有好的发展吧。那么现在经济政策效果逐渐显现的情况下，就是移民阿根廷的好时机吗？这是移民阿根廷的最好时机，也是移民阿根廷的最坏时机。你是在说什么自相矛盾呢？通常在改革初期，往往会出现转型所带来的政策红利，当地市场或许还没有饱和。对于敢于大胆投资的人来说，现在应该是低成本进场的时机吧。这样看来是个见证历史的好机会哦。另一方面就是大幅度改变所带来的副作用，仍然需要时间消化。GDP 收缩、贫穷人口比例高、失业率高企，都是需要衡量的风险吧。To move or not to move, this is a question. 如果想把手中的红色小本本快速换成蓝色小本本的话，这条路也是个选择啊。那就要看看这支影片啊，了解一下如何获得阿根廷居留权以及护照的方法吧。我们会经常分享拉丁美洲的移民资讯，请按赞订阅，就不会错过最新影片啦。感谢你看到最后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
拜。